这里是电池，这个是开关，显示屏。这里是灯，开关。这里有灯，这里没有，确定这里没有哦。然后这个是泵，挖到了，卡住，卡住，回转。尾巴2代，右履带，左履带，这个，可以打开，这里是阀，这里是条泵，最高到4个瓦力。在不开泵的情况下，我已经试了，直接可以用了。